只有时间才能逃出真正的经典酒店。这次就来香港品鉴四季酒店的经典作品，看他在基础房价已经7000+一晚的时候体验究竟如何。这家四季酒店不仅是望北楼本楼，也是无数明星名流的后花园。在这里你不会缺少方式亲近维多利亚港海景房的落地窗前，整个香港酒店圈都艳羡的户外无边泳池旁，空降亚洲酒吧榜单探花的 Argo 酒杯中的波兰里，三家米其林餐厅的餐桌上，上升的车道，阔绰的环岛，脚跟一人高的灯柱将入口守护，外墙的四季 logo 更是刻意抬升了高度，让人不由得仰望。酒店大堂空间简洁直接，左侧是礼宾台，人员配置很足，采自然光的大堂吧名为 Gallery， 半包围的水晶隔断由经常在奢华酒店见到的拉斯维特呈现。顺着这条弯折的路，很自然就会进入到 Argo。白天是早餐厅，餐品不算特别丰盛，但品控极高，好吃显然比种类多更重要。晚上它会摇身一变成为酒吧，在香港酒吧圈里也是当红的新锐选手。整个酒单设计非常简洁，体验起来没有什么味蕾门槛，气氛也恰到好处，足够安抚你一个躁动的晚上。这家四季酒店05年开业，当时云集一众四季酒店精英员工参与筹备，堪称一时圈内盛事。在近几年酒店又经历过一轮翻新，硬件和设计依旧保持在时代前沿。这次我住的是一间很有代表性的海景套房，四季酒店通常不会在客房视觉上大做文章，却总能把舒适感和私密度调教到极致。客厅空间很方正，一面墙上是艺术摆件和少数几本艺术和建筑类书籍，直角沙发配圆形多功能桌，显然更侧重于休闲而非办公。再往里走，迷你吧收纳于烤漆面多功能柜内，器具的选择很讲究。对比之下，鸡尾酒吧调酒台则大方地展示于外，这也是酒店对自家酒吧实力的自信。卧床则直面维港，对面就是西九龙，而且的确是坐南朝北。衣帽间被藏于后侧，紧接着衔接以横向舒展的卫浴空间，整个动线非常合理，而且从各个细节都是品质优先，打在真正高净值客户在乎的点上。酒店中西日餐厅堪称一门三杰，想吃的话记得提前预定，并且准备好预算。这次我时间有限，浅试了一下中餐厅龙景轩，吃粤菜自然还是得回到大湾区，而在香港四季吃的更是食材、手艺、服务和环境的综合体验。在四季酒店用餐本身就是一次让人难忘的回忆。尽管地处中环商务区，但这家四季酒店的度假感同样浓得化不开，尤其是在这高楼林立中铺展开来的几片户外泳池，很容易就能让你在这里偷得浮生半日闲。在寸土寸金的香港，因为业主雄厚的实力和四季超高的品牌标准，开业时的齐心协力共同打造出这样一家空间阔绰、餐饮卓绝、风景宜人、康体休闲商务同时在线的经典作品。它显然已经到了试住年份，且住且珍惜。